咋样，爷们儿？厉害不？厉害不？能是吧？厉害厉害！真厉害！还敢叫挑战不？呀，我自助摊子还把你挑战吗？我这样吧，我今天我1分钟练1斤，3分钟我练3斤，敢叫战不？3分钟练3斤啊？你能撑了不？你别问那事，你下奖励奖品，给你3样的酒，3样的酒，3样的酒，一言为定。一言为定。来，你让先我来1斤，我试试。先来一斤自己的火，好嘞，试试火力。好嘞，站。我的哥哥准备好了没有？待会儿我先站好这。先站好这，站好奥利给。哎呀，就是了。对，一会儿准备好咱就开始练。对，你破记录啊！破记录是不？来，开始。好。进关了。哎呀，他是直接往里边续的。欢迎来到荡南县毛家卤菜挑战。这火力也足。那荡南县毛家卤菜挑战猪头肉。咱用人多苗了？咱用人多苗了吧？我来胡来。你真住。他今天有点看看时间，朋友们。哎呦，20秒，40多秒，40多秒，40多秒， 40多秒。有敢破我记录中没有啊？目前你的遥遥领先，目前你的遥遥领先，你厉害。再给我来一块，再来一斤啊！完，你得拜你的好酒给我哈。好，我给你买，我先放这哈。快点，我快壶了。马上就好，马上就好。哎，三哥，我想给你商量个事儿。啥事啊？最近我装修房子这3趟钱，你能借我2个呗？我没有。那你给我想法。那你这样吧，你如果需要实金周转，可以试抖音钱包的放映页，打开抖音，点击我钱包放映页，激活额度，跟着要求申请，最高额度20万，等实金到位还上都行。行，那我等会儿试试。快胡这老板。好了，哎呦，练，还得抓紧上球吧。我跟你说，你这你开始啊！我马上练完了。咋样，爷们儿？厉害不？厉害不？能是吧？厉害厉害！真厉害。我3分钟1斤吃不完，我肯拿3斤。我看有吃吧，1斤又吃不了了，那怎么办？朱磊，那一个3块就不得了，快吃3块。朱磊，不看，哎呀，哎呦。这咱们挑战你不敢设牌子了啊？等你走了，我就把牌子给收起来。我这边不收了，等你走了。1分钟，1分半，1分半。1分半，上1块是45秒。